都说北海是座宜居的城市，床车自驾游广西，来到北海少不了的就是看看这里的房子啦。这一次我们看的是一套起拍价为120,000元的法拍房。 Hello 大家好，我是丽丽，这是我姐姐阿英。 Hello， 我们现在在北海，今天想去干嘛呢？今天要去看一套房子，一套法拍房。大家都知道的，去年的时候我们在10月份跟姐姐还有妈妈一起来北海玩了一趟，然后就是为了看一套法拍房。这次来北海呢，姐姐还想再看一下房子，看一下有没有比较好的便宜点的房子，我们去看一下。有缘的话，没有要看有没有好的，这边便宜的房子确实挺多的哦。对，好了，我们现在出发。看过我们之前的视频就会知道，姐姐一直都挺喜欢北海这座海边城市的，她觉得北海特别宜居。在没来过北海之前，我没有办法感同身受，但来了两次北海后，我越发的认同姐姐的观点了。北海别的地方我们没有去过，但这段时间总是在海城区和银海区转悠，我们发现北海是一座新兴城市。大家可以看到，这边的新城区道路宽阔，比起其他城市，这里甚至有专门的自行车道，交通十分方便。城市的绿化覆盖率也高，周围树木高大，并不是那种刚栽种的小树苗，在树荫底下骑行，让人心情很舒畅。北海的公园、娱乐、休闲场所很多，免费的公园、旅游景点、露营地等等，一个个去，你都得玩一段时间。加上北海是一个老牌的旅游城市，吃喝玩乐、游购娱，样样不愁。另外，北海这座城市因为临海，位置靠南，属于亚热带海洋性季风气候，你可以理解为北海没有冬天，在这里生活居住确实是个不错的选择，大家说对吧？我们现在已经到这个法拍房所在的小区了，就是雅欣苑。我们过来一看，发现这里面这个停车场还蛮大的，可以停不少的车，像电动车，里面也有小车的停车位。现在姐姐正在跟这个工作人员去联系。这边看法拍房呢，是需要提前去预约的。像这周边的话，基本上这边是自建房啊，这些应该都是这个市民的自建房。我们看的这套法拍房将会在几天之后进行拍卖。这一套房子位于海城区，几乎算是在市中心的位置了，去哪里都很方便。附近的配套设施也十分完善，如学校、图书馆、火车站、大型超市、医院、公园等等。走进小区门口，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小区的停车场，小汽车、摩托车和电动车各自停在停车位上。这个小区是一栋7层的建筑，有电梯。我们看的房子是在6楼，房屋建筑总面积41.71平方米，也就是一个单间。这个小区的年份还挺大的，走进1楼内部，光线有点昏暗，电梯有点旧，显得有点脏。上到6楼后，我们发现这里1层楼有21套房子，整层楼是通廊式的建筑，房子沿着走廊分布，有的房子可能没有向外的窗户，只有向内开放的窗口，光线可能会成为问题。我们能看到这里的不少房子是没有人居住的状态，走廊静悄悄的，老实说，如果说是晚上可能会有点吓人哦。不过比较好的是，我们要看的房子是在走廊的尽头，尽头是一个公共阳台，房子的窗户是朝外的。你看这下面好多空置的楼房。朋友们，这旁边还有一个小区啊，好像都没有卖出去啊，看在上面的楼顶啊，没有人住，对，空空的。然后旁边呢还有这一个楼，它也是感觉好像是外立面的，也没有刷过，也没有重新去装修过，就已经停工了。接下来我们具体看一下房子的内部环境以及构造。打开门走进来就是房子的厨房了，右边则是洗手间，再走进去就是房间了。
这就是典型的酒店式公寓的设计，基本上是一览无余了。我们算了一下这个房子的套内面积，大概是29平方米，这就意味着公摊面积达到了12平米左右，公摊还是挺大的。另外，这套房子是朝北的，朝向并不是坐北朝南，而是坐南朝北。不过这套房子也不是没有优点的，从视频当中大家可以看到，虽然小区的年龄有点大，但是房子的内部装修还是不错的，吊顶看着还可以，地板也是铺的木质地板，整个房间很干净。因为是在六楼的缘故，房间的采光也是很好的，拉开窗户后，房间的内部很亮堂。也许是因为这套房子的位置是真的不错，除了我们来看房以外，又来了两个看房的人。这套法拍房据说原房主是银行抵押贷款还不上了，所以才拍卖这套房子的，物业费欠了2000多。不过拍卖成交之前，物业费由被执行人承担，也就是原房主。拍卖成交之日起，物业费由买受人承担，也就是新一任的房主。这一点倒是不需要担心。这里的水电是民用水电，物业费大概是1块钱一平米一个月。不过这是小区的保安大叔说的，并不十分准确。另外，这里的停车据说是要付费的，按月收费。总体而言，这个房子是不错的，除了一层楼只有几部电梯，却有21套房子的缺点以外。朋友们，我们现在呢已经看完这个房子了，已经出来了。接下来问一下姐姐的感想，因为姐姐在这个看的过程当中，她一直正在看看，很仔细。同时的话，后面有人过来看，她也在旁边跟着一起听。我感觉你特别感兴趣，特别满意嘛。这个房子呢，它那个面积虽然说它公摊出去比较大，但是看着是很舒服的，可能是里面比较干净嘛。我也比较喜欢的一点就是它旁边就有一个公共的阳台，然后跟中间那个过道的走廊不一样，中间的那些房间啊就比较阴暗潮湿，它那个房间呢就阳光比较好，然后晒得比较充足，就怕它夏天会不会晒得不好。我们刚刚又下到楼下去问了物业，那个物业说这边的气候还是很不错的，他是一个外地人，作为一个东北人来说，他觉得北海的气候您多的好。我们在这边呢也跟他了解了一下，这附近里面的一些住户基本上都是外地人，东北人的比较多，所以我觉得一个外地人比较多的一个小区应该不会出现那种就是被地头蛇压的那种感觉。那你不会觉得这个法拍房有什么隐患吗？法拍房肯定会有一些隐患的，但是如果它那个产权清晰的话应该就不会有问题。然后我们也问了那个工作人员，他说如果要办理这个房产证啊，他是不需要那个房主在的，只需要钱交了之后由他们给到那个文件，然后我们去办好了之后呢就拿钥匙然后就可以入住了，非常简单。然后呢他也会监督，因为法拍房这个房间里面的家具是不包含的，到时候他们会有工作人员去监督他搬家具，不会让他把墙皮都带走的。对，之前姐姐有过这样的担心，因为之前法拍房嘛，其实也有一些纠纷，就是说这个法拍房竞拍成功了之后，现任的已经拍卖成功的得主跟原先的这个房主还是会产生一些新的矛盾，因为原房主他不乐意把这个房子给被拍卖嘛，然后他就会搞一些事情，所以呢这个法拍房其实也存在着那么一些的隐患。好了，那这一期视频就先更新到这里吧，希望大家今天能够吃好喝好，我们下一期视频见，拜拜。